借你一把声音，道出你的心情，匿名的树洞，陪你一起疗愈。你好，这里是只想说说话，我是与人的国度。生活里你一定有对某些事特别生气，又或者特别在意，但纠结于是否提出或者如何提出的这一状况。虽然我们总是在说时代进步了，人类开放了，也更愿意表达了，但是在对于一些也许会起冲突的表达，人的第一反应还是会退缩，会纠结，会想不好。如果会产生被别人讨厌的状况，那我宁愿把意见藏在心里，或许会是大部分人的选择。当然，这里并不是想说提出或藏在心里哪个才是正确的，因为复杂的世事有时并没有唯一的答案。但是我想关注的是你是否能接受那个自己，选择一笑而过，还是心里仍有一团呼之欲出的火。前一阵因为某个综艺节目，有个特别不解的疑惑在心中徘徊，除了疑惑还有些许忧伤。为什么不喜欢得罪人的个性竟让人活成了没有个性？为什么与人和善渐渐的却让人成了透明人？没人在意你的意见，有时甚至没人在意你的感受。不得不承认，在这时代，鲜明的个性很重要。但这不解让我质疑了，难道与人为善也错了吗？就好像最近正在热播的韩剧《文森佐》，也同样让我疑惑多多。它好像是另外一种极端，虽然那种正义感毋庸置疑的让很多人热血沸腾，但它展示了那种以牙还牙、以暴制暴的状况，甚至就像剧中提到的意大利俗语，要以恶魔来赶走恶魔。要说黑道帮派，可能与我们稀松平常的日常生活有些遥远，但现实生活中的那些霸凌、冷暴力，我们能如何更好地处理呢？之前提过，期待强烈的逐渐养成，也就是因为有时觉得无所谓计较，反而被人当作了软柿子。一直在说想改掉一些自己都不喜欢的坏习惯，这其中也包含了一些意识观念。这次文中提到的是我特别想抹掉的一种被我称之为软弱的善良的心理与状态。慢慢在成长的路上，最明白的是，能帮助自己的，最终的最终只有自己。而你往往会发现，其实一切并没有想象中的那样难。不是所有人都适合光彩夺目，成为人群中的焦点。但你也要清楚，就算喜欢沉默的自己，也不是没有原则、没有声音的。每个人都应该有自己的声音。很严肃的不喜欢人们常说的会哭的孩子有糖吃的那种状态。我想每个人都应该有自己的声音，哪怕是沉默的孩子，都有他的小原则、小坚持，更不用说他的自由与权益。旧式的教育教我们谦虚、谦让，以别人为先，与别人方便。我并不反对这种优良的传统美德，诚然，在与他人交涉的过程中，这些注意细节的小举动会让人感觉舒适、被照顾，也体现了人的修养。只是成人的世界里并非那样完美。不喜欢那状况，是因为总有些人把谦让当成了应该，把会哭当成了得到特权的工具。我是怕麻烦的人，不关乎原则问题的，我也都无所谓争个你先我后。只是渐渐地发现，对某些人，这种与人方便的举动会被视作理所应当，然后从一件事延伸去各个方面。
这些人好像总觉得自己是世界的中心一样，似乎所有人都该为他让道。虽然我或许可以理解这种人的心理，但我真的鼓励你找一找内心深处的原因。或许是成长环境让人有了这样子的个性，或许是这样的状态才让他们感觉到踏实有存在感。只是这种损人利己的状态真的开心吗？又或者这是另一种看人眼色后的欺软怕硬呢？我想每个人都应该有自己的声音，在坚持良善的同时，也并不必让一些人得寸进尺。原则是谁都没有特别照顾谁的义务。所以成年人，请别用会哭来寻找你的优越感，因为每个人都该为自己负责。语言就是这样有趣，不管是面对面还是现在低头一族的信息交流，总会有这样那样的摩擦。有时候有些言语换一个语境，或许你就会发现它背后的一些深层次的不恰当。很喜欢宇宙乘客的主播 MT 在节目中的一番诠释，中文环境里的乖别闹或许有些调侃的意思，如果翻译成英文就会是 Don't be ridiculous。那么英文的逻辑里，你就可以直接开战了。这就是不一样的环境与思维方式造就了人们不一样的处事态度。我并不推崇反驳或反击，但我也不觉得沉默是金能解决问题，还是需要尝试非暴力的有效沟通。有自己的声音，如果没有自己的声音，那就会被默认你可以接受。说着说着，我突然觉得一个媒体可能最厉害的地方，不是告诉你多少你没有听到过的信息，而是告诉你，你每天可能都会遇到或者纠结的事，如何去放开它，如何去处理。原来有跟我一样的人，原来有这样子的想法、疑问、纠结，是再正常不过的。原来有人也思考过，或者还没有思索出一些答案，而我们是一起在推动这个进步的。虽然默默承受某些思想上的痛苦，但我们也相信那个方向是正确的。这可能就是播客出现与存在的意义吧，一种陪伴，一种更贴近生活琐碎的思索与向内的探究，找到最舒适的做自己的状态和与人相处的方式。那天听到一档播客说，小说就是如此描绘着身边最贴近日常的存在。也许你没有时间，也不属于阅读小说的体质，希望我的小小声音日记能带给你一些思考与勇气吧。借你一把声音，道出你的心情，匿名的树洞，陪你一起疗愈。感谢您收听只想说说话，我们下期再见。